今年他高中毕业，以前不是太听话。哎，还好啊。看到妈妈今天那么多叔叔阿姨来，你知道妈妈很红吧？叔叔阿姨。以后乖一点。哎，可以吗？大家好，你好，对，跟大家都那么多人呢、啊，对，要上面也有人嘞，对呀、啊，OK， 今年他高中毕业，平常以前不是太听话，还好啊，没有，我是说。现在你长大了，对不对？看到妈妈今天那么多叔叔阿姨来，你知道妈妈很红吧？叔叔阿姨。对啊。好，以后乖一点。听妈的话，好。不要以为自己很棒。我自己很棒啊。哦，他很有自信啊。还好啊。